我等一下唱什么？我要唱一首我最拿手，就是最稳的那个唱。唱什么？唱什么？唱安静好吧，安静就是。我们，我现在应该，不对，1000多人了，我应该唱歌呀。为大家那个唱一首《安静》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哦，还有3分多钟啊！对对对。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，睡着的大提琴，安静的悄悄的。明显唱的没有平常好。你表现得非常明白，我懂，我也知道，你没。你说你也会难过，我不相信。牵着你陪着我，也只是曾经。希望他是真的。比我还要爱你。喜帖街，广东话我不会唱。口播，新进来的朋友点一下关注，点一下赞，上一下粉丝灯牌。感谢谁送来跑车？感谢锤锤的保时捷。不用担心的太多，我会一直好好过。你已经远远离开，我也会慢慢走开。为什么我连分开都迁就着你？我真的没有天分，安静的没这么快，我会学着放弃太爱你。关注了，关注了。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，睡着的大提琴。谢谢我宝贝的深情对唱，谢谢锤锤，谢谢锤锤的跑车。我懂，我也知道，你没有舍不得。谢谢我宝贝的私人飞机。说你也会难过，我不相信。牵着你陪着我，也只是曾经。希望他是真的比我还要爱你，我才会逼自己离开。谢谢大家。你要我说多难看，我根本不想更改。谢谢大家的票，谢谢大家的票。我、哦、那个。最后5秒，谢谢我宝贝的嘉年华，
谢谢我宝贝，谢谢锤锤，谢谢阿恩，谢谢 AUU， 谢谢浅浅，谢谢不是我，谢谢对方隐藏姓名，谢谢薄荷巧克力，谢谢 Moon， 谢谢浅浅。Hello，Hello。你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呢？我想听你拿手的就好，你拿手的就好。我都很拿手，你选一个。哦，那我刚有看到喜帖街。喜帖街，但是，我想用这个自带，但是喜帖街它没有伴奏，就是抖音自带的。哦，那你就找一个自带的好了。嗯。那个黑风雷你会唱吗？不会。哦，不会哦，那。那我唱一个我会的。哦，好的好的，你唱一个你会的吧。嗯，我看一下哦。你等我一下、哦。好的。你赶时间吗？我不赶时间，我不赶。这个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。挺好听，好听，好听，好听。哎，你赶时间吗？我可以唱首歌给你听吗？可以啊，可以。哦，好好好。你有喜欢听的杰伦的歌吗？嗯，不能说的秘密。哦哦，好好好，我唱不能说的秘密。你会吗？我会，我会。嗯。哦。那前奏会有点长。我把前奏跳过一下好了。没事没事，慢慢来。连咖啡离开了杯垫，我忍住的情绪在很后面。明明想挽回的从前，在我脸上依旧清晰可见。最美的不是下雨天，是曾与你度过雨的屋檐。回忆的画面，在等着秋千梦开始铺垫。你说白渐渐放下回走更远，又何必去改变已错过
的时间，你用你的指尖阻止我说再见，想象你在身边，在完全失去之前，你说把爱渐渐放下会走更远，或许命运的牵制让我们遇见，只让我们相恋，这一季的秋天飘落后才发现，这幸福的碎片要我怎么接。哦，谢谢谢谢，很好听哦，谢谢谢谢，很好听，谢谢，但是太紧张了，我不要干嘛呀，怎么啦、那个哦、真的就是、谢谢可以连到你，就是 很激动谢谢谢谢，真的很好听，谢谢谢谢谢谢你，嗯，谢谢，那我们改天再连好吗？好的好的好的，谢谢谢谢，嗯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谢谢，拜拜，嗯，拜拜。嗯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迅猛龙的粉丝。新进来的朋友点一下关注，点一下赞，上一下粉丝灯牌，或有兴趣可以加一下粉丝群。